我们今天讨论的东西是有分3大类哦，一大类是过敏源，就是你可以在抽血抽得到的东西。第2大类叫做内在的诱导物，就是化学物质，像这种人工添加物、反式脂肪，你抽血是抽不出来的，因为它不是蛋白质，它是让你的整个免疫系统就是搞得很焦躁不安，然后就会症状特别明显。这一类的是我们今天整个主题的重点。那第3类就是外来的刺激，包括那个冰。其实我们会把这个冰当做一个指标，就如果你吃冰你会发作，表示你现在状况还不够好，那我们赶快去改善到有一天，你这个状况都很稳定，你也鼻子跟气管都很 OK 了，然后你再喝一口冰水，没事那表示你现在状况很稳定。所以吃冰是指标，可以1天试1次是这个指标。首先你要先没症状吧，有症状的时候就别试了，你一定会失败的啊。到底我们这些饮食习惯是不是真的会很容易让我们鼻子过敏啊？陈医师，对，我可以再延伸一下哈。外国现在的建议都认为说，鼻子过敏跟气管敏感是同一件事情。就是说，因为你从鼻子呼吸空气进去，一直到气管，这根本就是同一个呼吸道。外国有研究说，如果我的气管本身比较敏感，我吃的冰有47%的人之后咳嗽会变得比较严重。那如果我本身没有气管敏感的人，我吃的冰，我可能有4%的人咳嗽会比较严重。所以我真的很同意黄医师刚刚讲的说，我真的吃冰是刚好可以看看你的气管是不是敏感。但是除了这个温度之外，那个冰到底你用的色素啦，用的添加物啦，那个冰要5颜6色很漂亮嘛。对。那这样子的东西其实也会影响到身体里面的整个免疫系统，所以这个也都是要注意的。那至于说烧烤的，外国有研究说，同样一个食物你如果用清蒸的、水煮的，跟用烧烤的，烧烤造成过敏的机会会比较大一点。所以也建议尽量不要吃烧烤这种比较重口味的物质。因为加很多调味料在上面。对，而且这个我相信那个黄医师一定看很多，因为我最近看我朋友的个案，我觉得真的。大人不知道，但小孩很明显，人工添加物跟反式脂肪这有的没有，对过敏是很大的杀手。他说他的大孩子是一个很健康的小孩，没有任何的过敏或什么症状，可是他的生的2宝就很麻烦，从出生就臭糖暖就很多这种干嘛之类他就想说为什么你会这样？然后医生就跟他说，建议他要不你先调整饮食，你知道吗？他为了他的小孩，因为他喂母乳嘛，对，他真的是已经是那种清教徒式饮食，他不吃任何的添加物，对，人工加工产品，什么反式脂肪不可能，他几乎都是以健康的油脂，然后健康的清蒸蔬菜干嘛为主。他说很妙，他调整饮食，他小孩皮肤就好了。为什么？真的很明显，他说他自己没感觉可是他调整饮食之后，他小孩那个臭暖姨好非常多，所以母乳也不能随便乱吃。对，所以有时候你自己不知道，可是对这些过敏的小朋友是非常明显的。对然后他另外一个就是说，每到夏天我有一个医生说他遇到一个是男生，你不要觉得成年人就一定 OK， 然后那个男生是到夏天就一定要吃芒果冰，然后他那一年特严重，就是每天都要吃芒果冰，吃到爽为止。就说那一年的夏天，他鼻过敏从来没好过。医生一直说，其实除了冰刺激之外，他觉得有时候像芒果或部分的东西，它也有可能是过敏。对，所以一般认为食物过敏源可能跟鼻子或者呼吸道没关系，可是部分的人他有时候会一直在反应。他就跟他说，你这2种都避开试试看，你可能会好。然后他真的，他说他戒掉之后，他第2个夏天完全没有这种症状。第2年夏天他就再也没有吃芒果冰，他鼻过敏就好，但他忧郁症就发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可以再轻松一点，你你要找出这个代表人是谁。他还想说你要拍《樱桃小丸子》里面一直掉着鼻涕那个人呢？加油加油！你先讲，我想一讲。有什么好方法？像我就是之前那个我儿子感冒咳嗽的时候，因为我看过专家说，就是感冒咳嗽，你可以让他含一口纯蜂蜜，然后可以稍微让他压一下他的咳嗽。结果他感冒的时候，我试了真的有效。后来他有一次过敏的时候呢，我想说过敏嘛，鼻子跟喉咙不是都同一条线嘛，那我们就来含看好了，就真的没有效。好纯粹哦！所以我想说试了蜂蜜没效呢，那我又看了那个网络上说，用食用醋，然后给他就是加一点水稀释然后喷在鼻子然后就他也不要，因为他那个醋其实有一点那个醋的味道，对，所以他就把我拒绝了。后来我又逼着他，不然你含姜好了，不然你含姜用鼻子好了，然后他都
不要。就后来我只好就是把他抓去贴那个3伏贴，连贴了3年，我才真的觉得有一点改善。有吗？我也贴了3年，我小孩就是。贴的那一段时间，好像他晚上睡觉是比较通，可是感觉上没有改善到很大。但是他最近就是因为我也是有一些给他吃一点点，就是我自己有在做调身体的动作，就是中医就给他把脉，然后加一点点人参粉，然后我觉得整个改善，还有每天叫他走楼梯，运动让他循环好，所以这些是好方法吗？什么蜂蜜啊，然后用醋滴啦、姜片啦，然后人参这些是 OK 的吗？目前已知如果说我的孩子在1岁以上，然后我咳嗽比较剧烈的话，其实含一口蜂蜜是真的是有效的。真的但是我们会确定要在1岁以上。OK， 1岁以下的孩子不要用这一招。那至于说你说流鼻水、打喷嚏含蜂蜜，大概效果是真的不好。那鼻塞这种很多人把鼻塞认定为呼吸不到空气跟闻不到味道，所以当你涂了一些很重刺激物质的时候，你觉得你闻得到味道，你就觉得姜片可以治疗鼻塞。实际上，它大部分都是心理的感觉大于实质上的效果。因为你涂了很重你就觉得味道有出来了，你就觉得鼻塞通了，实际上只是那个心理的效果。3伏贴是不是真的对于鼻过敏是很有效的？那3伏贴是古时候中医一种治疗寒性体质的一个方法。可是呢，像刚刚那个我们提到的这个3伏贴，有的人症状没那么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要适合的体质，比较寒性的体质的人，他贴了以后症状会改善。可是如果你常常都是流的鼻涕比较黄、比较绿、比较偏热一点的体质的时候，它效果是不会很好的。像我家二宝他的鼻子就是过敏很严重，所以他只要一说鼻塞，我都会用通鼻剂。那个真的很快啊，你就帮他喷一下，他就可以呼吸了。可是问题有一个状况是，连那个都没有办法。就是他狂流鼻水的时候，你喷那个根本就没有用。然后有一次我真的还喷过，1天都喷，把1罐都快要喷完了。天哪，这还是没有用啊。然后我朋友就跟我说，他自己小孩也有过敏，那他就介绍我说，你就去买一个什么有含人参复方的保健食品，就给他吃，因为他说他家的小孩就吃好了。那我后来也去买了给我家的二宝尝试，可是我都还等不到我家二宝的鼻子过敏好。他的支气管过敏就非常非常的严重，反而是变严重了。我想说奇怪，他的小孩就可以好，但是为什么我的小孩是有一次甚至引发到他中度的急性气喘，我就赶快送去医院。那有点危险了，是很危险，因为他会有喘鸣啊、胸闷啊。那后来我就想说，等后来出院之后，我就带去给中医看。我想说，人参怎么我朋友那个小孩就好了，可是为什么我小孩不好？他就说，因为你家小孩有气喘的问题啊，你不可以用人参下去给他调理。所以我就想问中医师，是真的人参不适合？就是支气管有过敏的小孩，可是他为什么鼻子就可以？这跟体质有关系。一般来讲，像市面上常看到像人参，如果是比较热的这些红参，有时候小朋友体质也不适合。像我们中医师有时候问小朋友，会不会吃了人参？有的时候会流鼻血，或者有时候会便秘啦、口臭啊，太燥了，反而不适合。大部分小朋友我们会用像我们民间叫反光参，叫西洋参，它稍微比较凉补一点，就不会到那么热。对，所以其实有很多的那些治过敏的那些中药补品，好像其实是错误偏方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什么东西是我们要特别注意的？有，像其实刚刚提到有些小朋友异位性皮肤炎，他这种体质是一直在发炎的。你给他吃的太补了，我们常讲要补气，用点什么黄芪啦、党参这种补气的，反而不适合。但是如果有一些比较偏寒性的体质，打喷嚏、流鼻水都轻轻的鼻水了，你给他稍微温热一点。像冬天，接下来我们有时候像刚刚提到有点姜啊，让身体温暖一点，它症状会少很多。那其实有些人他如果身体比较热一点，像我刚刚讲异位性皮肤炎，你吃了有些水果，其实水果热的不多，荔枝、龙眼、榴莲、芒果这几种比较热。那你吃了有时候有的人吃了芒果，皮肤症状会变多。女生说什么比较毒什么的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些人他就是又有异位性皮肤炎，又有鼻子过敏跟气喘，那怎么办？不能冷不能热，那就我们选平性的菠菜、玉米、南瓜、豆苗、苹果、木瓜、高丽菜、西江菜、四季豆。我刚刚我们讲
讲到就是小朋友鼻子过敏的时候啊，其实很多人状况，我们想说最好的方法就是吃药最快。可是刚刚黄医师也讲说，其实也不用，其实用喷剂、通鼻剂好像就是 OK。可是好像使用上要注意，对吧？他一天用一罐，对，用快一罐掉了，有点 over 了吧？对啊，一天用一罐实在比较大量了。我们都说过敏源的避免，这个永远是第一关。对。那药物是很严重的时候，偶尔吃的药物额外在帮忙的，但是现在比较建议的说，可以考虑用一点鼻喷剂。那鼻喷剂大致上分成3个种类，第一种就是类固醇的鼻喷剂，2岁以上其实都可以使用，安全性很好，而且一天只要喷1次。第二种就是所谓的这个肥大细胞稳定剂，它大致上安全性很好。那也没有类固醇，所以很多爸爸妈妈听到很高兴，但是它的效果就比起类固醇鼻喷剂来的糟糕一点点。类固醇鼻喷剂一天喷1次，那个肥大细胞稳定剂一天要喷到4次。所以你说你的3岁孩子在那边哇哇叫，你要追着他一天喷到4次，他大概真的跟你翻脸。对。那还有一种叫做鼻血管收缩剂。这个鼻血管收缩剂各位想象一下，我鼻黏膜就是肿胀嘛。对。那我一喷，鼻血管就收缩。对。当我鼻血管收缩的时候，我鼻塞就好了，呼吸就很畅通。这甚至可以告诉你说，喷下去5分钟内就改善了。对。但是呢，这个鼻血管收缩剂大部分都建议说，你偶尔很塞的时候再拿起来用，真的不要常用。如果我连续喷超过10天以上，这个鼻血管就不归你这个效果来管了，他就觉得说你每天都叫我收缩，我就不管你了。反弹性的肿胀，所以会造成反弹性的药物性鼻炎。你就是因为这个鼻血管收缩剂喷得太久，而造成你的鼻子更加的鼻塞。那个不舒服真的很可怜，可不可以从日常就开始好好的做保养？大家有没有什么方法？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按下铃铛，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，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。